你如果想要打给119，那我可能需要911。但是听到我的歌词，韵脚怎么可能会来皇宫？没错，如果我会哭，那一定是吃了洋葱。Freestyle 时候，他们知道不需要打你的妈妈，你的妈妈。主语叫做 NBN 的木卡玛。没错，我也会讲一串名话语，让你直接都死掉。没错，你还要努力背词，但我真想 freestyle 掉。齐老师，我说齐老师，我是校长，现在叫你过来校长室。考核你的绩效不太满意，快收拾，今天把你炒了，送你回去104。This next rapper 在台上就会很凶，狮子王的老朋友 OG Who。OK， 我们这边是欧吉虎老师，老师你好。哎，你好。你的对手是谁？莱斯特。我跟他讲好要君子之争，可是我公司给他有交代，我处理掉。哦，你们有交代他吗？没有啊，没有啊，他乱讲，就是公司有交代。All right, coming up next from this side, this guy is the man to beat. Please welcome 莱斯特。有莱斯特，哎，你的对手很畅秋，他的大哥911在场，你怎么看 ？OG Who， 年纪那么大就不要来比赛了，改名叫 OG 上吧。哇！谁说 OG 人让我变得更强大？而且所有兄弟让我势力更庞大？他们觉得我想攻击我的伤疤，真抱歉了各位，你们会被枪杀。本人带去网络上的算命，在你们要骂人前线拿出你们真实力，讲出来的话都不跟你们实力成正比的，你们 diss 好像蚊子叮。这句话你看的，阿妈酷死，我看你有偌济，看板今晚我来创大，卡起剑 represent， 伊在吵，你们爆炸，我爱看你腾个地，多生土炮嘛爱绕跑，阮无你享受嘛无你家属，大海讲过有才调都爱孤注，放走咱只苦，我要不见你，我的名声甲对手剪掉，明天场伫我下来判，绝对无你见笑，想要说八边的，从来都嘛空，爱甲你扫掉拢是作文，爱在对上敢有出大，拢爱对我，特别台湾的囡仔。Today's champion goes to。超级虎，下一位，你已经知道他的 freestyle 很强，申永祥。Yeah man， 歌曲降生。It's time to party with Bodie。隔壁靠近耳机，马扎吉他，阿妈恩恩在嘎巴子玩音，大摩安南都二八八子玩音。陈永祥，我 freestyle 啦，用 freestyle 爆他了啦。在我的身上，怎么可能没有带给戏？如果想要打给119，那我可能需要911。但是听到我的歌词，韵脚怎么可能会来皇宫？没错，如果我会哭，那一定是吃了洋葱。freestyle 时候，他们知道不需要打你的妈妈。你的妈妈，主语叫做 NBN 的木卡玛。没错，我也会讲一串名话语，让你直接都死掉。没错，你还要努力背词，但我真想 freestyle 掉。啊！吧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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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吧你！Here to teach us something. Welcome, 老师。谢老师，你知道你面对的对手是谁吗 ？David Shaw。那你有什么话想要跟前辈讲的吗？就是我其实刚开始接触饶舌，就是听 David Shaw 的歌。对对对，就是觉得有点听不下去，才自己上来做这样。老师加油 ！On this team, welcome.David Shaw， Oh yeah，David Shaw， 你的对手是老师哎，要怎么打老师啊？该怎么样就怎么样，走吧。不踏入嘻哈圈才发现根本是个毒窟，饶舌歌手长得大一
也不会读书，我知道你不会赢，至少拼拼看。即便你像我的 sorry， 我像 PG One， 哎，当个黑马拿到冠军，我会拼命干，让他们知道东恩收的场你必须看。Whoa， All right， David， you up， baby？ Let's go， 赖皮。Who's the man？ 我们清楚认定 ，He got Gucci friends， 而且标的清晰 ，Making hella fans， 因为带着脸皮，不是太好骗，清楚看穿把戏。齐老师，我说齐老师，我是校长，现在叫你过来校长室，考核你的绩效不太满意，快收拾，今天把你炒了送你回去104。Yeah， wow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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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ou just got fired， bro、huh.。Easy， easy， easy。Damn。EVE 要这样子才好看，这是最标准的一场表演，最标准的 EVE。哎，没错。David Show，Yes sir。哎 ，Man， 对不起。要去校长室。我们节目组呢，特别开出了四个名额。哦。哎，所以要再淘汰，从再开出四个名额，再淘汰四个人、啊。对，我们要再。这么过分啊，哎呀，你们还笑那么爽啊？四个过关名额 ，OK。然后我们会给三位评审，还有来宾，一人挑一个。911，我们先吗？你们先。哦，我们选择阿夸面。阿夸面，选择亚瑟，亚瑟。下一位评审，我就直接公布了，那个男人，阿法。呀、yeah! ！实至名归，实至名归。Dizzy， 来。我第一次已经救过你一次，然后我又要再救你一次。五木，我要赌一个大的，你们绝对猜不到我想救谁。曾永祥，我要跟你立一个条约啦，就是你要答应我，我才要保你，不能保别人。从这一集开，从下一集开始封印的 freestyle， 好，不准 freestyle， 然后拿作品做出来，还是你作品其实不太行，你赶快告诉我，我就不保你了。你想一个，想一下，可不可以不要 freestyle， 可以写出好作品，你不要让我丢脸哦，你不要让我丢脸。呜、哦，小老鼠颜色的蓝胖，会不会赌太大？就我那时候其实听到 Hope 有永祥的时候，我有点吓到，想哎、欸，怎么会是他这样子？对，他 freestyle 很厉害，可是我觉得他就像一只猴子。因为我知道他那个实力是在的，只是他的实力跟其他跟可能大部分的人实力是不同的那种实力。我觉得嘻哈本来就要多元化，就是不能只是写好歌，就是什么 freestyle battle 什么都要包容在内。所以我觉得他被救回来，我是没有很惊讶。